你喜欢啥样的？就时尚一点的，对，喜欢长头发的，就起码得这么长。你说那就是爱穿爱打扮，那肯定花销也大。大大就对等钱，那可就逛去呗。今个收入500，收1000，搁那走的乐打逛，没有我可不能再给你拿去吧？对对，就败家点，你败就败呗。时尚大爷来相亲，就想找个时尚漂亮大波浪的败家娘们，没想到红娘却给介绍了未能当务实还有个没结婚儿子的大姐。几个意思啊？择偶标准没说明白吗？范大爷今年62岁，年入5万元，有房，七个房间，哎，一个房间30块钱。那这七个房间平时一般都能满起啊？基本上。那我看看，七个房间，一个房间30，一天210。200多块钱，房费是10000块钱，一天就是。有临时休息的了，各种能收入300块钱。哦，还有临时。对对。住点房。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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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一天能收入毛着三。哎，对对对对对，就是存剩300块钱呢。要说岁月对大爷真就挺仁慈，不知道的还以为50来岁呢。大爷在当地开了一家小旅馆，一年收入差不多在5万左右。俗话说，男人是抓钱的耙子，女人是装钱的匣子。在开旅馆之前，大爷还真就没少折腾。就是从小就进入摄影队之后，我就乐意做买。我这就是想一出，我就想，谁家要睡觉就种地挣多少钱，我不眼馋，就是谁家没干啥他就发财了是咋的了，动脑袋来的钱，我就寻思人的脑袋咋长的，就这么后我就进入到榆树，进到榆树我大姑娘就订婚了，我大姑娘订婚呢，她家她对象是干水暖活的，完了就研究说咱们开个水暖料电料商店，就是你买楼第一步装潢那些弯头电线。哎，就是干卖那玩意，哎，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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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，还得干那填料，连工人带料一起，我们包你这家多少钱？哎，料是母的，工人我找，不用你找。有点像现在的轻工。对对对对对对对，完了干了8年。大爷一心想着进城做买卖，老婆却想安安稳稳的过寻常日子，志不同不相为谋，大路朝天各走一边。离婚后不久就立马扎进了第二春，可惜好景不长，第二任因给儿子看孩子跟大爷说了拜拜。如今大爷就想趁着还年轻再找个老伴同度余生，但在找老伴这件事上，大爷还面临着一个很现实的问题啊，你有没有退休金呢？有没有双保啊？我说我就这人就气不容，我说你就直接问有没有钱得了，那都双保，我开8000我不给你花当啥，对不对？我要养不起你我就不说，我就这个人。这地有一晌6亩水田地，能卖2万多块钱。你这地现在自己种还是？我包着你，我都17八年不种了。啊，就这一晌半地一年包出去。哎，那对对对对对，能卖2万，水稻的水田。啊，哎，水田这么值钱呢？那对呀、啊，旱田1400一晌的，14000一晌，旱田就14000怎么着啊？就是你包我旱田地一晌就14000，你给我14000能给你？我说我这一晌半呢，那这么贵呢？你打3万来斤苞米呢一晌地啊？我们这榆树这地打粮啊，地钱呢30年不变呢，土地跟我名30年不变，我可以年年就求钱，那这就来2万多，2万3，感觉就相当于自己退。对对对对对，虽然没有退休金，但租地加上开旅馆的费用，一年少说也得5万打底，所以经济方面大爷还是很自信的，经济基础决定上层建筑，有了票子找老伴的要求自然也要提升一个档次，就找一个得有点颜值的气质啊。他好穿的不要紧，够穿。我就你看我这都好穿的，他也得好穿，温柔一点就行，不要那种泼辣那个不讲理那个，哎，老实一点，温柔一点就行。哎，至于对方这个经济啥，那个我都他有多少我都不要。哎，最好你给我找着农村的最好，我不怕他穷。你他妈穷的人吧，咱给这点他能知足。你看你说你穷，他搁农村他穷，他刁民车上来我给买貂，来我给买金的。但是哎，就我老头对我真好，我不能再背叛我老头了。了解完大爷的情况后，红娘找到了今年53岁、退休金每月2300元、有房的马大姐。你好，大哥你好，马金平，马大姐。还行吧，挺干净利索的人。对于这大姐，你有没有眼缘？没有，这眼缘不过关。差在哪儿？就是眼缘不过关，就没有眼缘。两人见面后，大姐对大爷的感觉还算到位，大爷态度很坚决，表示没有眼缘，头可断，发型不能乱，鞋可留，皮鞋不能不擦油，就咱这时尚老 baby 怎么也得介绍个差不多的呀。话说水不是不知深浅，人不交不知好歹，在红娘的苦口婆心下，大爷终于同意坐下来再唠5毛钱的。家有一晌半水田地，也能卖2万多块钱。嗯，哎，这收入就是这样。他就是没有那个旅店这一块，他那个卖那个水田地，他也够生活，就是零，就是平时常
减少就是正常支出吧，吃喝是够了。我毛岁53。啊，你属鸡呀？嗯，对，69年生人。嗯，大姐退休2年。2年吧，就算。嗯。孩子情况呢？孩子，实话实说，就是没结婚，但是说他在外边打工，房子什么都有，啊，不用我操什么心，啊。就一个儿子啊，在山东呢，现在啊，他房子什么都有。开什么玩笑，就是有房子给儿子娶媳妇不花钱吗？人家是不要彩礼啊，还是不订饭店啊？颜值不够格还要给人儿子拿钱娶媳妇，那绝对是车沟里翻船，不可能的事。这人是正经人，正经人，我跟你说，本本分分正经人。对，哎，咱得看着过日子是没错，我不需要这样。你喜欢啥样的？就时尚一点的，头发不要短头发的，你就不用追求我了。长头，哎，对，长头，对，喜欢长头发的，就起码得这么长。就是说，咱喜欢漂亮、时尚、爱打扮的。你说这种人，可能他在过日子上边，他就有啥俩人过啥呀？就过乐呵呢，也不像是农村种这种那个，干这干那个，好吵。这俩人就是颠的吃穿，颠的啥呀？你想想。你说那就是爱穿爱打扮，那肯定花销也大。大大就对等钱，那可就逛去呗。今儿收500，收1000，搁那走的乐打逛，没有我可不能再给你拿去吧？你就是认可了，就是、找一个喜欢打扮、喜欢穿。对对。就败家点儿，你败就败呗。妥了妥了，别激动。好在红娘不缺资源，立马给大爷安排了大波浪，爱打扮，爱花钱。又时尚的李大姐，森范大哥，啊，李金波，我李大姐，你好，哥哥婶，婶儿干净不干净？干净，说话也挺立正。那墙上那衣服挂的，你这一套一套的，嗯，穿的啥的，平时就这样，是不大哥？对，我就是爱好穿。对这大哥，眼缘你有没有？还行，眼缘还行。对于这大姐眼缘这块，你觉得咋样？不行，他脸是，你看不对，不整脸人不对笑。虽然大姐打扮时尚，但是脸依旧没有长在大爷的审美上，撒娇卖萌耍贱才是老头的最爱。最后红娘再次利用她那三寸不烂之舌说服大爷，于是大爷再次妥协。我本人是农村户口，秀水的，秀水天家的，离异的，62岁属鼠的，两个女儿都结婚了，都在本市住，家有一场办水田地，一年能卖2万多块钱，年收入啊5-6万块钱，挺准当的。反正我也就是有一个，要求要有一个固定的，就是生活，就是所说的来源吧。瞅瞅，还是过于自信了吧？收入再高，那能有劳保稳定吗？钱是治疗情绪的最佳良药，简单粗暴又好用。为了让大姐吃下定心丸，大爷直接拿出最大的诚意。我也没有那些心眼儿。我挺单纯的，我没有那些复杂的心眼儿，说说的。该咋是咋，心呐、人啊，不是那么玩心机，不是那人，真挺好，确实挺好。是啊，对于大姐对未来生活的规划呢，大爷很是满意，也认定大姐是个过家的人，娶个这样的老伴确实放心。于是大爷再次拿出诚意，就是这窝的问题，现在就是现在我有，我得搞那出租，也不能去过去，我得搁这块儿。必须得搁这块儿，这块儿离不了还人的玩意儿，这玩意儿，哎，就这么着。我要是买了，就是我不管跟谁，就咱俩走到一起，跟别人走到一起，我要是买去，就直接就给人名，就写俩人名了，对不对？写咱俩名，对吧？你给你点保障。现在心里头就像踏实一点似的。我对他的评价还是说挺高的，挺好的。通过深入了解，两人对彼此都十分认可，于是决定留下联系方式给彼此个机会。好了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啊，如果你也喜欢小弟分享的视频，那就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长按点赞3秒钟。我是爱你们的七哥，咱们评论区见。